Come on. Are you waiting for? Done. I can never go back, Anna. No, not to the Bureau, not to your old life. Thomas, you have looked into the face of hate, the visage of evil. Know that hate is in your soul, too. It is, sadly, everywhere. Mastering one's fear and controlling one's hatred is perhaps the most difficult thing one can do. Well, at least it's over. It's dead, and the killings will stop. Stop the car. No, no, you still don't understand. He's done unspeakable things, even though those he killed were killers themselves. But he isn't responsible. He's not in his right mind. He's... Stop the goddamn car now! 哎呀，根本就是因为你是，他是你的儿子啊。 这也难怪啊，我换作是别人，你会在乎吗？ Thomas, don't! He was a good boy. 你看又来了。 We were all good people. We were able to fight it back, most of us. My nephew was not as strong. He fell victim and destroyed so many things. We fought to save him. I must continue to do so. I don't care whether the sick fuck is in his right mind or not. Think of what you are doing. Both of you have a chance for redemption. Redemption? Listen, old man, you used me just like he did. You used me to save your precious nephew, a serial killer. You're no better than he is.
关系，不管了，大家一起死吧。不管了啦。其实在那边，等我再跟你们讲，其实还有另外一个结局，其实结果是一样的啦。 You really know how to impress a lady, Thomas. Around here, people keep to themselves. Why the lay low routine? I've been cleared of the murders, but my suspension has got me thinking. I guess I don't know who to trust anymore. Yeah, tough break. Man, you look like crap. Yeah, I've been better. You said you found something interesting? Yes, very odd. A cult seems to be behind all this. We can tie them to the deaths of the serial killers investigated by your department. A cult? The man responsible was Leland Van Horn. Yes, I know. He manipulated both you and us, but where is he? We have no Leland Van Horn in custody. Look, I explained all of this in my deposition to the Bureau. But a lot of unanswered questions remain, Thomas, which brings me to why I'm here. Maybe we could make better sense of all this if just a couple more were found, but you did an incredible job considering the situation. Anyway, the results suggest an ancient group of extremists, possibly over 200 years old, may be behind all this, and lots of other criminal activity around the city. Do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this? Who these people are? Are you affiliated with them in any way? Rosa, can I trust you? Of course you can trust me, Thomas. We've been through a lot together. 糟糕，他们还是被监视了。Look, I have no idea what any of it means. Something weird, something unexplainable happened during my investigation, but truthfully,The questions you ask, I can't answer. I'm sorry, Rosa. I'm sorry too, Thomas. I really am. Take care of yourself. I'm here.完了完了，哎，这边你们要有心理准备哦。哦，这边有一个有僵尸 gay， 真的，我没跟你们开玩笑哦。其实也还好哎。没有啊，现在还好。第一次我好像没有被吓到哎，只是觉得啊，就像玩了。
好了，就在这边哦。哦，意犹未尽啊！你们一定很想要玩二代对吧？可惜等他 PC 吧。哦，不是啊，我觉得哎、欸、，PC 二代哦，他们之前有说要出啊。是啊，我现在就是做的他的 P， 做的那个、啊、电脑版啊。你们一定很想叫我，很想问，你为什么不自己去买 PS 3呢？我是有 PS 3啊，可是我不太会录啊，而且又再加上那个什么，哎、欸，我玩，而且第一人称哎、欸，我用手把玩哎、欸，跟智障一样哎、欸，我用手把玩第一人称哦、喔，那基本上根本完全没有代入感啊，没，那怎么讲？对啊，而且那个怎么讲？你无法想象啊！拜托，你一个那个什么，这一个手把玩的效果，哼，某方面哦，就真的很不习惯呢、啊。对啊，总之哦，我没办法录那个主机版的，我最多啦，都一定都是用 PC 为主啦。是啊，因为我很多游戏都是玩的第一人称射击啊，是啊，我这是我最擅长的方面啊，是啊，而且也比较好录，哦，就只能哦，二代哦，我就是坐等他的 PC 再看啊，是啊，第一时间我会录。哦，也会跟你们说，哦，不好意思各位，啊、哦，那个什么，哎，下一个我要录游戏嘛，那个应该算是恐怖游戏吧，我每次讲恐怖游戏哦，好像跟你们的恐怖游戏哦定义不太一样哎，就是我比较喜欢有那种逃生啊、求生那种攻击、有反击类型的那种恐怖游戏啊。而不是他妈的像个娘炮一样一直追赶跑跳碰啊，一直逃避那种那个恐怖游戏。我比较喜欢前者啊，而后者哦，你们大家应该也想出来吧？我玩恐怖游戏类型啊，啊，如果你们有在追我的频道，你们应该知道了。是啊。那个怎么说？还有另外一个游戏哦，哎，算类似，你们有玩过 Inside 吗？还有 Limbo， 有吗？那一类啊，那个游戏哦，也是都是在 Steam 那边啊，那个款我也会录哦，那部还不错，啊。就差不多对，还有英雄萨姆士啊、哦，敬请期待，他快要都要到年底耶，哦，我等得很痛苦，你知道吗？哦，我已经哦，现在恨不得哦想买预购了，真的，从来没有一款游戏让我出手那买预购哎，你啊。Series Sam 4， 那个我一定会录哦，我已经等不及了呢。你看现在都十几号了，哦，还要再等十几号哦，这很痛苦哦。哦，我当初等决胜时刻哦，黑色行动哦都没那么痛苦过。而黑色行动冷战哦，你们会想要我录吗？可是我跟你们讲哦，有些人还叫我。叫我回去玩三代哦，我跟你们说啦，做不到啦。那个虽然说它是个好游戏，可是哦，剧情哦就真的不太砸地，而且也经不起那个整个游戏那个什么剧情流畅度啊。反正它跟那个什么一二代也完全没有关系，好不好？而且又烂尾。三代哦，那个哦，
我们还以为四代还会继续出他的后续剧情呢，结果你们大家应该都知道嘛，四代嘛，他不是已经主打多人吗？跟屁一样，你三代能补完的坑，那、啊、你就没补，我就觉得哦，我都快被 Elevation 哦气炸了，那些王八蛋，妈的，偏偏三代哦那个剧情哦，你补出来的坑。他都还没填呢，是啊，啊，所以哦 ，T 社哦，他们应该大致上应该也受够了，他们不想再陪他们哦耗下去了，所以他们应该哦，肯定一定有人提议说，他们想要算是重置吧，黑色行动，可是这次出来好像是那个一代后续剧情的发展，那时候啦，那时候。你去看其他网站吗？那个情报啊，他不是上面有说吗？那，然后那时候本游戏哦，见真章就知道了。可是有些哦，跟最后情报哦，那个说出来不准啊。之前那个还更好笑，那个《角色时刻二战》哦，那个才叫可笑，你知道吗？我们还以为有多人结局嘞。他之前最早情报哦，释出还什么有多人结局，结果你放屁！我他妈都破了两次了，你还跟我说有多人结局？哎，好啦，先不管他了啦。总之哦，这就是我后面几个月的计划，暂时这样啊，哦，好了，先这样吧，死刑犯。Come down， 正式完结。好，接下来就，那个，现在订阅数，哇，有机会快要到200了呢。谢谢各位啊，谢谢各位捧场。也辛苦各位一路下来的支持。虽然这游戏本系列的话，虽然看起来很冷门，不过也多多哦发扬一下这游戏吧，是吧？算是经典了，真的。那打斗啊，以及射击方面哦，哼，还蛮到位的。只是唯一缺点哦，其实某方面还蛮容易掉帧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录有时候哦，没有办法一直稳定在60帧。是啊，我觉得优化哦，如果他们要移植 PC 的二代的话，我是希望他们把那个画面的优化哦，再处理更好一些啦。是啊，游戏性的话至少没什么问题，剧情哦，那这个真的还蛮不赖的。就还是一如往常，很像那个啊，之前前几代阵的作品啊，《战地突袭》《费尔》，那种突袭有没有？同一个模子、啊，不过这一次是把它放在真实警察比较真实性的警察办案的那个警匪片啊，惊悚警匪片。主角设计哦，虽然说啦，看起来有点反差萌啦，但至少动作以及走位方面哦，啊，算蛮出色的。而且配角、哦，配角很少哎、欸，是吧？顶多他可能。跟这那个谁，罗萨还有那个老爹、啊，哦，听说那个老爹哦，二代，其实那些几乎有时候出现在二代啦，尤其是二代啊，那个汤马斯啊，主角啊，他完全变一个人嘞、欸，跟一代差好多、哦，他二代哦变得更屌、更凶猛、更强悍，啊，也非常也变得。很老练的，你知道吗？
老鸟中的老鸟。而罗萨哦，二代哦，也整个大换血，都要整个好像回春了十岁，你知道吗？你信不信？你去玩二代，你们有玩过二代的人就知道，对啊。然后，那个老爹哦，那个杀人魔连环杀人犯那个儿子那个父亲啊，他二代也是有出现过客串一下子，他只有出现在开头而已，在开头啊，然后再过不久又被干掉了。啊，至于他那个剧情哦，所描绘出背后那个黑暗邪教力量哦，就算邪教吧。二代有更深入的解释啊，可是二代哦，他跟一代没有出中文版哎，那个真的很难联系。是啊，这个我已经玩了第三次了，我始终有点没很多都没 get 到，你知道吗？就主角啊，到最后嘛。到最后好像仿佛被附身了嘛，可是他好，可是他二代开头哦，他是有一直在养役着啦，那个黑暗力量，他试着一直要侵入男主角那个意志啊，尝试把他黑化。一代啊也是有好几次啊，想要那个黑暗哦，那股邪恶力量哦，想要侵入男主角，可是没用啊。因为毕竟主角光环主角威能的那个情况下，那你说附身就附身吗？不可能。总之哦，故事性哦其实还蛮有趣的，甚至它可以编到第三代的。我觉得二代哦，明明也可以移植 PC 啊，那到现在还不移植，我这不知道为什么。你知道吗？也是 Sega 那个代理的啊。之前 Sega 有好几部游戏都已经移植到 PC 了呢。那个什么《贝欧尼塔》《魔瓶吉天路》，还有《Vanquish》，是啊。这几个之前都是在 Sega 游戏啊，这些出在主机那些啊，啊都现在好像这一两年哦，都一直出在 Steam 那边了，包括 EA 啊，什么《战地风云》啊，那些都可以进入到 Steam 啊。啊，为什么这一部二代就没办法？我不了解。希望啊，有生之年呢。应该会，我觉得应该迟早也是会出啦，只是哦，不知道还要让我等多久啦。好啦，就像哦，甚至像没什么好讲的，好啊，谢谢各位，辛苦各位今天的收看哦，真的辛苦了，给这个游戏面子，按个赞加订阅哦。有空看看我的频道，里面有你们想玩但却又懒得玩的游戏，全都在我这里，自己去慢慢找吧。拜拜各位，谢谢观赏。